九，光圈的秘密故事。今天是我的摄影三要素光圈、快门和感光度系列课之二，光圈的秘密故事。因为内容挺多挺细，所以我分了上下集，上集是基础知识篇，下集是进阶知识篇。如果你更关注光圈的秘密，你可以直接跳到下集。如果你还处于光圈优先模式，或者是只使用全自动模式拍摄的阶段，我建议你从头到尾看完整个视频，我甚至建议你可以来回多看几遍。风光之路蜿蜒而上啊！我是澳籍华裔摄影的职业风光摄影师詹姆斯于正，詹姆斯是我的英文名字，于正是我的中文名字。我写过三本书，分别是詹姆斯的风光摄影笔记一二三，也是卡瑟签约摄影师，莱图三脚架的签约摄影师，同时还是尼康的 NPS 专业摄影师，阿尔帕荣誉摄影师，以及哈苏的一名合作摄影师。在过去的两年里面，我为华为以及 vivo 都拍过很多手机的样片。言归正传，上，光圈的基本知识。光圈是摄影的三要素之一，并且是最重要的要素。光圈指的是镜头上面的这个孔，这个孔有一系列五到七个叶片组成的。那通过这些叶片，我们可以控制镜头的开合，从而达到决定相机感光键上面接收的进光量。那么如果你用大光圈拍照，意味着感光元器件可以接收更多的光，相反小光圈则会减少进光量。从原理上讲，它就跟我们人的这个瞳孔的功能是一样的，在黑暗的环境中，你的瞳孔会扩张，那这样可以让更多的光线进入你的眼睛中，而在明亮的光线当中，你的瞳孔会缩小。对于摄影来讲，如果进入的光越多，那么曝光所需要的时间就越短，这样你就可以进行瞬间的抓拍，提高你拍出锐利相片的几率。今天我将详细介绍光圈及其工作原理的所有细节。那么这边的这张图，也就是不同光圈设置下的不同摄影类型，你可以看到 F1.4 我这里举的是一个月光下面的雪山， F2 我们就用来拍半身人像， F2.8 可以拍一个在运动时候的这样一个场景，比较常见于拍运动。那么 F4 我们可以拍一些野生动物啊，或者是鸟类啊，像这张并不是野生动物，是我在动物园里面拍的。那么 F5.6 那经常用于拍合影啊，拍一些家庭的照片。 F8 那是最常见的风光摄影师的一个光圈。 F11 我们可以再拍一些微距花朵方面一些用处。那么 F16 那么在一些需要大景深的风光照上面会得到很多。那么这个你只要一带而过，我们后面会一条一条的来讲，你可以先脑海里有一个印象啊。那么我们必须在相机里面调整光圈吗？好像我这个问题问得很傻一样啊。光圈不都是在手柄的这个地方来进行调整的吗？很多人现在我们用的数码单反都是这样子啊。实际上直到不久以前，这个不久以前是哪一年呢？是1992年。1992年以前，所有我们调整光圈都是在镜头上转动的这个光圈环钮啊，就像我这边的这个镜头在调整一样。直到92年尼康首次发布了一个叫 AFG 系列的镜头，那么这个镜头是世界上第一支没有光圈环的对焦镜头，也就是像你现在看到的大多数的自动对焦的镜头一样。那么现在只有少数的这种电影镜头和中画幅的这种机械镜头还依赖于镜头上面的光圈环来调整光圈，比如我现在这支所谓人文眼的移轴罗敦斯德的 HR40 的这样一支镜头啊。不过大多数你现在常用的这个自动对焦镜头都直接在机身上面以电子的方式进行调节，电子调节方式实际上是好于机械方式的。比如讲，你可以允许你以更精准的步长，比如说你说三分之一光圈，我们从 F4 或者说我们从 F1.0 到 1.2 1.4 1.8 怎么再到 2.0 2.2 2.4 2.8 这样上来。但是你要看到在我的这个手动的这个光圈当中，实际上它并不是很准确啊，它并不是很准确，它这个其实 F11 跟 F12 真的是傻傻的分不清的，很难调整出来的。好，
我刚才看到的是一支纯人文的镜头，那么其实不管是人文的手机械镜头还是自动镜头，它的性质是一样的。那么光圈主要干什么事情啊？光圈主要是它就像相机系统里面我们人眼的这个瞳孔，它通过打开和关闭以改变进光量。那么就像我这个镜头，这个镜头实际上是一个九叶片的一个镜头啊，它形成了一个光圈。那么像我这个已经是光圈全开的情况下面，你看到的是一个洞。如果光圈我们试图缩小，那么它就会阻挡中心以外所有试图进入这个镜头的光。那么光圈除了改变这个进光量以外，它还可以控制景深来增加照片的维度。那么在一个极端情况下面，光圈可以为我们提供虚化的背景，并具有美丽的所谓的散景效果啊，就是郊外。那么另外一方面它就是一个你用大光圈了，一个如果你用另外一方面用小光圈，我可以提供从最近的前景一直到远方地平线全清楚的照片。但是呢，景深其实是第二步啊，光圈的最低目的啊，原生目的控制曝光，第二目的控制景深。那么这个是我们在上集里面所要讲的，那么在下集里面会讲到额外很多其他的东西。好，那么我们刚才看到了这个电子的那光圈到底它是怎么来放大缩小的，它到底那光圈是不是彻底是一个圆的，对吧？所以我们如果想了解一下光圈在视觉上面是如何工作的啊，我先我拍摄了一段视频，这个视频在我的抖音上面已经放了已经放了。那我还要提了个问题，你有没有办法拍出一样的视频？那么我这个是展示了这支罗敦士德镜头从 F4 到 F32 的一个完整的变化的过程啊。我们来看一下，哎，你看它实际上只有到最大全开才是圆的，缩小以后它并不是圆的，它是一个，这个算几边形啊？七边形。当然我这是一个纯手动镜头，我可以一边调整，只要你关键你需要有一个镜头上有光圈调整这个按钮，你才可以这样调整啊。如果没有的话你是不可以的，但是你可以拿起你的相机把它倒过来，你把相机打开调整你的这个光圈环，你是可以看到你这个镜头调整的，但是你没有办法拍它，因为你这个光没有对称嘛，你是很难拍出来的啊。那么好，这边是讲了一个很基础的东西，下面的内容我们会提供更深入的细节啊，请你坚持看下去啊。好，那么光圈是怎样影响曝光的？这个真的是最基础的一个一个内容。其实影响曝光的因素很多，光圈是很重要的一个。那么光圈也会对你的照片产生很多影响，那么最基础的一项也是影响曝光度。那么我们使用大光圈就可以让更多的光线进入相机，从而使摄影师以更快的快门速度拍摄曝光合适的影像。另一方面，我们降低光圈或者减少镜头光圈会减少进入相机的进光量，那么我们需要用较慢的快门速度才能完成曝光。那么我这边拍了四张照片啊，这个就是我现在的这个环境，如果换了个角度，我从这个角度往这边拍啊，这边拍，那么我使用的是这个哈苏X1D的这样一个相机啊，这四张照片相同的构图，相同的感光度，相同的焦距啊，当然还有相同的镜头跟器材啊，唯一变化的就是光圈。那么这个其实每个人都可以随便试一下，这个如果你连这个都不明白，那估计是就没法继续往下听了啊。但是我这张选择的时候我是有一点点的这个意义的啊，就是说我里面放了一个电脑的屏幕，这是一个大光比的场景，就是背景如果正好了，前面你看我的电脑的液晶屏就暗掉了，这是一个问题，以后或者说你一直会遇到的问题，如何来解决光比问题啊，这个跟测光是无关的。但是你看到随着我的这个光圈的缩小，整个画面变暗了啊，原来过曝的正常了，原来正常的变暗了。那么光圈影响曝光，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东西，我们就一笔带过了。第四点，光圈是怎么影响景深的，这个是贯穿光圈使用的一个重点啊。其实我们在上一堂课讲过，感光度影响画质，快门影响动态，光圈影响景深，那时候我根本就没有提曝光的东西，因为我认为曝光应该是最基本的。那么什么是景深？景深就是指一张照片从清晰的最前端到清晰的最远端的这样一个距离。那么全景深就指从头到底全清楚，
大景深就是指景深范围比较大，那么所谓的大光圈虚化就是景深比较浅啊，比较浅，所以大光圈会导致大量的前景和背景模糊，从而产生较浅的景深。那另一方面，较小的光圈会导致少量的前景跟背景模糊，从而产生较宽的景深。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一张图啊，前面是一个熊啊，一个人啊之类的，啪这样拍出来的啊。那这张照片是我好多年前拍的，好多年前拍的，因为风光照里面前景深的例子比较少，比较少。那这张照片也可以称之为使用大光圈的前景深效果。那么光圈的选择在这里起到了一个重要的作用，当然焦距也是一个，但是光圈是更重要的一个。那么我专门使用了大光圈，这里是 f2.0， 产生了一个较浅的景深。你看到整个女孩的啊，这个小姑娘的全身她都在焦点以内，这个焦平面显得非常清晰，这个有助于我将观众的注意力吸引到这个身上啊，这个女孩的身上。那么这张照片其实是在户外拍摄的，也不是一个特别好的背景啊，应该是一个杂乱的树林后面。你看后面我们有红的，有绿的，有这些东西。但是通过我们，其实我如果是用小得多的光圈，我将无法有效的将主体跟背景分隔。那记着你这个记住这种关系的一个技巧啊，大光圈会导致大量的前景和背景模糊，这对于肖像或者说想要分离背景的物体通常是理想的。有的时候我们甚至可以用前景去框住它啊，反正记住一点，想要分离背景我们使用大光圈。那么我们在买镜头的时候经常会遇到一个词啊，叫奶油般虚化的焦外。那么刚才第一张我使用的是一个佳能的 f2.0 的，就这叫20的镜头。那么这张照片我使用的是一个所谓的佳能人像王啊，这个是这张主要经常用来是拍摄大半身的人像。那么这种所谓的前景跟背景模糊我们通常称之为焦外。其实我更喜欢散景的这个词啊，尽管散景是镜头的属性，但是当使用大光圈并使相机靠近被摄物体距离的时候，大多数的镜头都会产生比较浅的，包括你用长焦镜啊什么，但是越大的光圈的这种镜头定焦镜，它产生的这个虚化的效果是最漂亮的。那么佳能的220和它的8512可能是我目前使用过最佳的人像镜头了。那么前一张是220的，这一张我后面还会有这样的例子，大家可以来看啊。那么大光圈前景深，那么反之就是什么？小光圈大景深。那么较小的光圈会导致少量的背景模糊，那么也就是大量的清晰，这个通常对于风光摄影来讲比较理想。就像这张照片，我不需要后面，我是需要告诉人家这个树林的后面的山是一座山，而不是说我把树林的后面全部拍成一段模糊的东西。所以我死在这张新西兰的南岛啊，这是其实就是在这个不知道大家看过《指环王》没有，这是法共森林的一个拍摄场景啊，很魔幻风情的。那这张照片其实从曝光到景深都需要很精细的控制，这里我使用了一个小光圈来确保前景到背景都清晰。这里注意大家，我用的是光圈 F13 啊。那么这里面其实景深我没有去做景深合成，那为什么不做？因为我这里要做一个曝光合成，又曝光合成又景深合成了，要疯掉的，对不对？所以有些时候我必须使用小光圈来实现这样一个全景深啊。那么光圈是怎么来控制景深？那到底多少才算小景深，多少才算大景深啊？这是一个快速的比较。所谓使用了大光圈、中光圈跟小光圈，那这个大光圈多少？大光圈就是 1.8， 我拿那个85拍的啊，85 1.8。小光圈多少？ F16，对吧？所以如你所见，最左边的大光圈，哎，只有这个模型车的车头是清晰的，整个车窗跟车尾它都是模糊的。哎，这种照片什么时候用？那你想，如果有一个美女站在这个车头的时候，我就可以这样拍了。那么中光圈，对吧？车头跟车窗部分是清晰的，如果这个美女坐在车窗这里，哎，我就可以这样拍，对不对？那么最后一个小光圈，如果我不这里不要美女，我说我要拍这辆车，对吧？你想，如果我是想告诉人家这辆车长怎么样，我就不能用大光圈拍，我就必须用小光圈拍，对不对？所以
使用大光圈还是小光圈来拍摄照片，它随心孔所欲的来控制景深。至于什么时候用大景深，什么时候用虚化背景，在于你拍摄主题的需求，而不是说这张照片一定要这样拍那样拍那样拍，对吧？我一个车子我可以把它拍成一个大景深的，我也可以把它拍成一个小景深的。哎呀，什么是 f-stop 值？那么到目前为止，我们仅仅讨论了大光圈、小光圈这种通用概念，但实际上光圈是表示为一个称之为 f-stop 的数字。那么这个字母 F 就出现在这个数值之前，所以我们通常讲光圈是F8， 像我这个照片里面就是 F5。 其实你很可能在以前就已经在相机上注意到这一点啊，或者在光圈上。那么在 LCD 屏幕或者取景器上面，我们的光圈会像这样所示啊， F1-2 F1-3.5 F1-8。 那么像尼康相机呢，它就会忽略这个斜线，所以在尼康里面你直接看到的是 F2 F3.5， 像我这台相机就是 F5 啊， F5。 好，大光圈对比小光圈啊，光圈值对于初学者总是感到很困惑。那么这个是你真正需要注意的事情。什么是就是小数字代表大光圈，而大数字代表小光圈啊！注意，这不是谣言啊，我的先生啊，这个一开始会比较困惑啊，你需要去一定的时间来习惯它。例如 F2.8 的光圈大于 F4， 并且远大于 F11， 大多数人会觉得这个很尴尬，因为我们一般习惯于较大的数字来表示较大的值，并且我们的脑海当中一直有一个一倍的概念，一倍就是乘以2。那么在光圈的世界里面，它的一倍不是 1.2， 它的一倍是根号2，也就是 1.41 这种概念吧。反正我们一般会记成 1.4 倍。所以这个你要就像我们讲的这个F4 和 F5.6 是一倍的光圈，而不是 F4 和 F8 是一倍的光圈。那么镜头的最大光圈到底是多少呢？那最大光圈是指镜头可以打开的宽度，比如讲我们1.4 光圈的这种啊，或者1.8光圈或者2.8光圈，比如讲佳能的这个F8 85毫米 F1.2， 那么它的最大光圈就是 1.2。 那么像尼康的那种2470的 F4这种它的最大光圈就是4。那么怎么来看啊？注意啊，就是在镜头的最外边，它会写一个2471-70，然后一个冒号多少这个后面就是数值。那么还有一些镜头，它会有一些可变的最大光圈，那这些光圈会根据焦距变化啊，比如讲什么。一般都是这种狗头啊套头，比如像我用最近买了个 Z50 的这个叫1650mmF3.5-6.3 啊，这个它在16毫米的时候最大光圈就是 3.5， 在50毫米的时候最大光圈就只有 6.3 了。好，那么如何来选择正确的光圈进行拍摄啊？那现在前面都是一些概念值啊，那现在我们已经熟悉了一些光圈的事例，那么你如何知道照片应该使用哪个光圈值呢？让我们回到曝光、景深这光圈的两个最重要的影响。首先我们来看下面这个简单的实例啊，简单的实例，我们演示了一个在不同光圈值的一个亮度差异。那么如果在一个较暗的环境当中，我们应该使用 F2.8 甚至 F1.8 来拍摄具有适当亮度的照片。那么如果你所选的这个光圈设置太暗，你像我这边 F11 F16， 那你这个时候我们就应该用大一点的光圈。如果是说我也不能用大光圈怎么办？那么其实光圈对曝光的影响并没有想象的这么多。为什么？因为我们还有快门，我们还有感光度，对不对？所以我们其实并不太在乎光圈对进光量的影响，我们更关心的是光圈对景深的影响。那么我们再回想一下，像 F1.8 1.4 这样的大光圈会导致大量的背景模糊，那么这个很适合于浅焦点人像。
那么像 F16 这样的值呢，会帮助你拍清楚所有的，所以说在一些商品摄影、微距摄影当中，我们可以在前景和后景当中得到一种非常清晰的细节。像我这瓶应该是叫气泡水吧，对吧？前景的字是清楚的，远景就是模糊了。在 F16 我后面的这朵花还有我那个茶壶都是清晰的，或者说你看得更清楚一点。那么如何来设定你的光圈值？有些人讲，设动光圈值，除了我这个镜头在上面动之外啊，那么怎么来设置呢？对吧？那当然是调整光圈旋钮。其实我指的不是这个意思啊，我指的是你用哪种模式啊，哪种模式。所以其实我们有两种模式，拍摄模式是可以调整光圈的。第一，光圈优先模式；第二，手动模式，而不要去使用什么P 模式啊，全自动模式啊。一般我们会推荐拍摄风光摄影或者拍摄人像摄影，那选择这两种，光圈优先和手动模式。在大多数相机上面，光圈优先模式是 A 档或者是 AV 档，而手动模式呢是 M 档。我在这个图上面也画出来了 A 档 M 档啊。那么通常你可以在相机的这个顶部拨盘找到这些。那么如果是拍过风光摄影或者闪光灯人像啊，我一般只用手动模式。如果拍摄一些自然光人像或者是一些会议啊、婚礼啊，我才会使用光圈优先模式。其实我是一个纯手动的这个爱好者，我觉得这是一种摄影的乐趣啊。不过对于初学者来讲，你的摄影老师一般都会推荐你使用光圈优先模式啊。其实我不是这样认为的啊，因为我老师这样认为，推荐你使用光圈优先模式，最主要是它是可以希望你尽快的拍出一张好的照片。但是呢，我觉得因为光圈优先模式，你只要考虑控制调整光圈，控制景深模式啊，景深，剩下的工作你就全部交给相机去做了，这很简单，也可以保证你容易拍好，但是呢，这不利于更深入的学习。所以我是希望你不要过于依赖相机的这种辅助的曝光模式，全手动的拍摄才能更快更正确的学习吧，或者拍到更多更好的照片。也是就是眼前你更简单了，但是未来你会更辛苦。好，镜头的最大和最小光圈值啊，这个前面其实我提到了一点。那么这里我先提一点，很多人提到手机，那手机都是大光圈，对，手机都是大光圈，但是手机只有一个光圈，手机是不能调整光圈的，所以手机全景声它都是靠超广角来实现的啊，同样是。好，所以呢，我们你可以手里有几个镜头看一下啊，不同的镜头的最大光圈和最小光圈是完全不一样的，完全不一样的。我这边举了一些例子啊，什么1424镜头是 2.8-22， 这是所谓的大三元啊。你像 ZF4， 这就以后的小三元，它就4开始的，它最小光圈也是22。大多数的中长焦镜头啊，人像镜头它都是12-16。那么佳能的这个70-200，它是2.8-32。像我前两天用的这个哈苏的，它就是3.5-32。那么镜头的最大光圈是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的。那么十，我们来总结一下啊，如何来合理的使用光圈。那么这是上部的问题，上级的内容啊，上级的内容我们主要都是一些基础的知识，帮助你去梳理一下，形成一个概念。好，这个概念就是大光圈拍人像、拍虚化，小光圈拍景深、拍风光、拍微距等等的啊。然后暗的环境我们使用大光圈，亮的环境我们可以使用小光圈。所以我这边举了从 F1.4-F22，其实可以把它 F1.4 看成 1.2 都一样啊，光圈值很大，曝光量啊，进光量很大，哒哒哒哒，一层层往上走。景深你可以根据这张表格给脑海里形成一个概念，你不要觉得这个东西很简单，但是很多时候你要把这个东西，不是说我一看到你才了解，而是我不看到用的时候默认，就像1+1=2一样的这样背出来啊，背出来。好，我们来看两张例子啊。
大光圈户外人像。那么大多数的肖像摄影师都喜欢使用 F1.4 或者 F2 之类的大光圈来使主体和背景隔离，它可以让我们的主题保持在这个观众注意的中心啊，并且分散注意力的元素，让它模糊一点。像我这个背景后面，其实那个水当时海浪并不太清楚，所以我就想捕捉这个海浪涌到这个模特身上的，然后他这个头发有点乱乱的这样一种感觉啊。这种肖像可以讲有的时候比较梦幻一点，那这种在大多数的肖像摄影当中非常受欢迎啊，非常受欢迎。那么另外一点，你像我这个 F1.4 越大的光圈呢，它可以在弱光的时候帮助你快速的对焦。好，那么小光圈自然风光，但是不是所有的，记住一点啊，有的时候我们在有些命题里面大家讲叫滥用大光圈，就拍什么都大光圈，对吧？滥用大光圈，但是呢不是所有的图片都希望这种模式啊。我们一般都会把大光圈人像称之为什么？糖水人像。其实你真的去看很多所谓的时尚大片，它都往往会追求一个中景深甚至大景深。因为它，你像我这种拍，我拍一个模特，不是拍模特的脸，比如拍时装，我要表现的是衣服，所以我除了人脸清楚之外，我也希望它整个衣服清楚。如果你是拍一个化妆的一个闹型，我都希望它的鼻子啊，这种细节全部出来。这个时候一般我们更多的就会用 5.6 啊 8， 那么如果像我们拍风光，像这张照片我就用到了 F16 啊， F16， 那这是一张 F16 的小光圈拍摄的风景啊，这也是我拍过最漂亮的一张鲁冰花作品。那么到目前为止，很多人讲你讲了这么多废话啊，的确是我们仅仅涉及了很多基础知识，但是光圈对你的照片有更多的作用。如果前面讲的知识你看到现在，你说啊，你讲的都看懂 OK 没问题啊，很感谢你看到现在。那么让我们进入下一层的境界。